拍照手机 OPPO R11，提醒您关注本期看点。哇，好香啊！哎，太好吃了，我觉得真的。别策划我爱香港知识竞赛大抢答，有请艺人代表队霍建华、戴军、周笔畅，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导演许鞍华。龟苓膏跟乌龟有什么关系？这个仔是什么意思？大家请作答。戴军说的，说的对，好难得呀。特别好吃，我觉得。哎，我们这边怎么吃软的呢？哎，你们不能吃，我们答对了。我的天哪，霍建华呀，霍建华呀，你动作之快呀！哎，建华，你跑哪儿啊？你这是？钟镇涛、霍建华、周笔畅，天天兄弟，粤语金曲暖心欢唱。那本世间给冰雪掩盖，孤身继续在找我，只愿留低前世永不枯萎。便爱你多些，再多些，至满些。本周晚天天向上，我爱香港，明天会更好。收看一片等于一整瓶精华液的韩束黑面膜，天天向上，欢迎大家。时光飞逝如电啊，1997年香港回归祖国，举国欢庆，这对于所有中国人来说都是永远纪念的一个特别的日子。当时大家激动的在电视机前看回归的直播，那种情景热泪盈眶，热泪盈眶，一下子20年了。这20年，你看我也从当时的一个小伙子，变成了人。人大伙子，大伙子，大伙子，往我这指啊！王一博从无到有啊，是从无到有，因为他97年刚生出来，刚生出来，哎呦，刚出替那时候，落落大方的美少年，是是是，哎，这前锋啊，这是我当时啊，97年的时候，97年，你看多帅的孩子呀，这是春游去了啊，对，从80斤现在变成了160几斤，哇，哎呦喂！大张伟，这谁呀？这个是叫天才少年啊！对对，眨眼间，1997年到现在已经整整20年过去了。是，这20年来呢，香港在祖国的怀抱里面可以说是发展的越来越好，经济稳步发展，市民的生活不断的得到改善，国际地位也稳步的提高。是，香港这一颗东方明珠是越来越璀璨了。是的，要庆祝香港回归20周年。今天我们特别隆重的举办了天天向上，我爱 Hong Kong， I love Hong Kong。 对对，我爱香港这个竞赛，以表达我们爱祖国爱香港的情怀啊。当然，本次竞赛单元啊，我们要考考大家对香港的文化呀、音乐呀、美食啊，这些方面的知识，大家要加油哦，加油耶、
我们首先要有请的是天天兄弟代表队出列。哎，会议，哇，你这要干嘛去？这是，我是负责香港美食的。钱大嘴，你负责什么？音乐嘛，文化有美食，哎呦，粤语歌曲对不对？一博舞蹈嘛，我是舞蹈担当，我是负责跳的。香港劲歌热舞，是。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有请艺人代表队，我们掌声要有请的是霍建华、戴军、周笔畅。音乐怎么那么奇怪？大家好，我是戴军。大家好，我是霍建华。大家好，我是周笔畅。欢迎三位。这香港是一座让大家都特别喜爱的城市啊，今年香港又一次荣登全球游客最喜爱的城市排行榜首，而且至今已经连续七届获得这个殊荣。提到香港，你首先想到的是什么？我们是电视剧，就从小看的都是那个香港的那个《射雕英雄传》啊，《上海滩》啊，《霍元甲》啊，对，就是一颗心就想我一定要去香港，去香港。然后听到的第一首歌关于香港的就是邓丽君唱的《香港之夜》。香港，香港，和你在一起。嘿，香港，香港，我要上这个炕，然后哪有上炕？上炕的。我爱这个美丽夜晚，有你在我身边。还有一个，一提到香港，我当时也会想到的就是金庸武侠小说。哇，那个时候我们上课的时候，能够一本。上课的时候看金庸。那个时候我们上课的时候都不看。说漏嘴了。哪有？我们那个时候上课的时候都不看，下课的时候大家都在传。啊，下一节课的时候看。长大了的这个比比也到香港。去开过自己的演唱会啊，哇，红馆，哇，红馆啊，就是红磡是不是？对，因为小时候然后经常在电视上面看嘛，很多音乐的颁奖礼啊，然后或者是歌手在那上面，然后其实也是梦想的。会不会好感真呢？我觉得还是兴奋比较多吧。你要是用粤语跟大家互动一下呢，来感受一下。我们今天就在红馆。哎，红馆来，大家给搞啊！是这么说，我不知道怎么说。没有，那我就用粤语，然后宣传一下那个我的新专辑啊。哎，可以，好的，耶。因为我最近咧出咗新歌，我嘅专辑叫做 Not Typical， 然后演唱会 Not Typical 咧，跟住落嚟八月五号开始喺全国演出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多多支持啊！支持，大家多支持啊！一博，你那时候开始学跳舞的时候，有没有一些香港的音乐那种节奏对你影响很深？就有一个非常经典的就是郭富城前辈，就对你爱不完那个，就印象特别深。所以你会对不对？就这段会。相爱原本就是这么难，我有道理。哎呀，正好你说到香港，第一想到香港的电影对我影响很深，有很多我很欣赏崇拜的，包括我跟许鞍华导演合作，他就是我最喜欢的导演之一。然后可以跟他们一起工作，见识到香港最优秀的导演，我觉得是很美妙的事情。既然要有比赛，当然要有评委。是，接下来我们就要用热烈的掌声，有请我们今天的特邀评委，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导演许鞍华。许鞍华，香港影坛重量级导演之一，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导演，代表作品有《投奔怒海》《女人四十》《天水围的日与夜》《黄金时代》。明月几时有等，几十年来，他以近乎记录式的电影语言，讲述了香港这座城市的悲欢离合，小人物有笑有泪的生活。在他的电影中，我们可以找到生存的力量。许鞍华，你跟我们介绍一下导演。许鞍华导演有很多很多优秀的作品，然后这次很荣幸的跟他一起合作，他在我心目中是一个很可爱的导演。这次好像是有一个电影，就是《明月几时有》，将于明天七月一号上映。哎，大家多多支持，晴天大卖啦，多多支持啦。明月
几时有自己抬头瞅。哎，我们特别想问一下，这个电影讲述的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香港沦陷的时候的故事，是讲一些东江游击队。建华，您在里面演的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我是在一个在这个剧里面演就是在潜伏在。没事、对不起啊，不太会说话，还没出戏。就是在日本宪兵队里面潜伏的一个特务，就身处在一个很危险的一个环境，但是依然是保持自己的一个很乐观的心情去面对这些困境的一个人物。谢谢导演给我这样一个特别的角色。其实导演真的是提携过很多很多人，刘德华算是香港精神的一个代表，一直都说您是他的伯乐，就是在很多人都不大认识他的时候，您第一个用他来演电影，就是投奔怒海。我特别崇拜徐导，徐导你好。永迷，直接夸你吧。不要客气。我刚在后台我还跟建华说，我说最早就是从导演的投奔怒海开始看起，然后就是刻图秋恨。你有那么老了？我有啊，我47了，导演。女人40，男人40，然后再到那个天水围、日与夜。像前段时间看那个《黄金时代》，我这一路看过来，谢谢你。聊了这么多啊，看来大家对香港都有自己独到的见解和喜爱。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正式比赛环节，好不好？请双方队伍入座，答对题加一分。首先是文化题，这里有维多利亚港湾的繁华和古老街巷的市井风光，潮流与传统交织的香港，乍看风光无限，细品回味悠长。在香港回归20周年之际，我们来到这里，见证它的日益昌盛和蓬勃生机。各位天天向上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张智霖先生的家乡香港。对，欢迎两位，也欢迎电视前面的朋友。是的，为了庆祝香港回归20周年，我们特意来到了香港。邀请了张智霖先生为我们开启地道的香港文化美食之旅，太荣幸了。今天呢，我准备了一些非常精彩的节目。有哪些节目呢？首先啊，我会带大家去探访一个非常著名的香港的艺术家啊。然后呢？然后呢？因为我本身是一个吃货嘛。我们都是吃货，都是美食之旅。对，美食之旅。哇，香港地道的美食之旅。可是，现场的嘉宾也注意啊，我会一边介绍一边向你们发出提问，如果他们答对我的问题的话，也有机会去品尝这些美食的。哇，那我们还等什么，赶紧出发。在香港的电影中经常会出现这样的一些场景，他们既传统又充满浓浓的生活气息，有些建筑随着时光的流逝消失不见，有些却成为了岁月无声的印记，记录着这个城市的时代变迁。爱上了看见你，如何不懂谦卑，虚讲心中理想不会俗气，犹如看得见神气，才能欢天喜地抱着。哇，好像哦。哇，这些模型也太逼真了吧。真的。那要看一下它的制造的那个主人对不对？对。那接下来就有请我们的微缩模型大师黎智明先生。耶，有请有请。你好，李先生。接下来呢，就由我们的黎大师为大家讲解一下这些香港即将消失的微缩模型。这个就是和昌大鸭。和昌大鸭，相传当年为香港鼎鼎大名的当铺大王罗兆棠所有。作为名噪一时的最古老当铺之一，历经百年沧桑，现已成为香港的活化石。大坑五火龙。香港铜锣湾流传百年的中秋节传统习俗，村民们挥舞着长长的火龙，以求驱除瘟疫保平安。火舞堂楼，
描绘的是香港西环三角码头昔日的繁忙景象。黎智明先生还还原了著名的南丫岛摩星岭木屋、老字号糕点世家奇华饼家，以及香港老式发廊、传统冰室、凉茶铺等这些过去香港人最常见的生活场景，跨越时光，承载了几代香港人的回忆与情感。哇，特别的精美，太棒了。那么问题来了，那刚才黎师傅的作品当中呢，其中有一个是为了香港回归十周年而制作的，请问是哪一个作品？我们为了这个问题有一些香港的味道， BB 你用粤语念一遍。A 和昌大鸭， B 香港发廊， C 香港凉茶， D 香港冰室。哇，冰山，冰室，冰山，凉冰室。各位开始答题，到底是哪一个？你看有四个，你觉得是哪一个？都是有可能的啊。都是有可能。他们最后给了一个答案是 F 啊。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答案。你们写的什么呀？我们写的是，我们哎，我们写的是，别告诉他们，哎、别告诉他们。来，你们的答案是，来，我们公布答案。写 A， 我们的答案是，都不是写的吗？一样是 A， 合唱大鸭。好，接下来就让我们用热烈掌声有请香港会所大师黎智明先生，有请。你好，你好，大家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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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黎先生，请您揭晓答案。四个答案当中，哪一个是您为香港回归十周年制作的？合唱大鸭，合唱大鸭，啊！恭喜您，跟我们来说一下，您做这个大概要花多长时间啊？这些作品，这个合唱大鸭，我大概花了两个月的时间来做。最难的部分是？最难的部分就是里面，你看的里面的东西，每一样都很精细，包括这个小抽屉里的东西都有。是。导演，这个就是有轨电车吧？那个时候是，我们叫叮叮车。但在那个时候，这个是不是在香港非常非常有名气？是所有香港人的一个类似于像记忆的这么一个点。是啊。哎呀，导演的回答真的是导演，全部是导演，导演就是导演，导演所有的话就是 action action 咔咔，惜飞如金。对，你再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些。这个冰室都是我们以前童年的时候去吃东西的地方。导演，是不是您童年的时候也在里面吃东西？是是。童年的时候没钱啊。好难得呀、啊！童年的时候没钱了。哇，导演说了八个字哎，本来可以分八个问题问的。那个也是就是你们小时候去吃东西，你们大概就是喝冰水还是？我们那个时候，我这没有钱的时候了，我也不说什么时候了，吓死你们。他们叫冰室的地方呢，应该是我中学以前小学，那个时候冰室就是吃冰的，红豆冰、菠萝冰、那个什么冰。慢慢呢，这些冰室呢就变成了在卖上我名字啊，卖那些，然后越卖越多，越卖越多，变成现在的这些呢小卖部。九十年代开始，我是老蹲在冰室里头吃饭啊，分镜头啊，什么都在冰室。都在冰室里面做创作。对，茶餐厅了，现在叫茶餐厅做创作。这个香港发廊大概是出现的年代大概什么时候？这个大概年代都在我们的童年，八十年代。老大，我们应该是有印象了，就是当时内地的很多发廊也有这个，而且内地的发廊就贴他们的照片，说是在香港那边学的。对，这是来自那边的什么港仔，什么阿红啊、阿龙、阿俊、阿俊。其实啊，你仔细一看，发现就是街对面的一大哥，发型换了一下，口音变了一下，哎，你来了呀？对，都是这样的。我特别想问一下，您这电视机在哪儿买的？这么小，可以做手表啊，自己做的。我觉得您为什么要想着要做这么多浓缩的这样的一些小品？因为香港社会的发展，很多东西都消失了。我希望我用这个微缩的方法把这些走出来。说了这么多香港的微缩景观，接下来各位
就是大家期待已久的美食题了。漂亮，漂亮。我们请看短片。有没有闻到什么味道？嗯，烧烧味。烧什么呢？烧什么呢？哦，烧鹅。没错，这里呢就是香港最著名的吃烧鹅的地方，就是叫雍记。在1942年开始大排档的时候，已经很多人知道了。在1968年的时候呢，它被美国的那个《财富》杂志呢选为全球的15大最好最大的食府，还是唯一的中国菜啊。哦，那一定要尝一下。我要吃烧鹅。我带你们进去好不好？好好好，那行，走走走。烧鹅是香港人宴请宾客时桌上必备的一道佳肴，它最传统的做法是在鹅肚内填满蜜制香，然后以木炭烤制，挂在橱窗中，以扑鼻的香气和诱人的色泽招揽顾客。烧鹅的烹饪过程也会因为湿度的影响而限定烤制的时间，这也是厨师们手艺与经验的绝佳体现。外焦里嫩，肥而不腻的烧鹅也因为持续几十年不变的传统做法，让它的口味经久不变，深得几代人的喜爱。你好，你好，幸会幸会，你好，幸会幸会。好，先坐，好好好。烧鹅呢，在香港人的这个菜谱里面非常普遍而且很重要的一道菜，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在香港人吃饭的时候要快，我们需要叫外带也可以。所以很多茶餐厅都是橱窗里面挂着对一些烧鹅呀、啊。香港的电视剧都会看见、啊，今天我们有客人来啊，我们去斩牛啊，斩牛就是榨菜。通常我们都会弄一些烧味，大家都很喜欢第一，而且就是香港的特色，很方便，你买啊那条叉烧那个烧肉啊这样。哦，我们接下来就品尝这个烧鹅了，好不好？来来来来，不要客气。说到烧鹅的话，我觉得烧鹅的所有的精华，就在这个额头上，因为它的额头特别的饱满，跟韩哥的额头有一点相似。有没有觉得这个烧鹅就长得很像韩哥呢？那今天我就代表韩哥给我们最最最最亲爱的弟弟献上这个额头，好不好？额头是不是最好吃的？不是不是不是。好，不用说了。不是不好，是最好，是最好。总能咬动，早日达到韩哥的地位。好吃，就靠这个额头了。对。又香又脆，这个肉呢，又软又糯。这样吧，我帮你把那个全，这里面全是肉，吃脑补脑，鹅嘴巴上面，不要看没有肉，但是对你以后讲话有帮助。我帮你扯一下。不用扯，不用扯，我两筷子起。太好了，这种花也不错，挺好吃的。把好的都给弟弟，好的都给弟弟，我尝一下肉就可以。你有没有听说过，在北京应该要吃那个烤鸭，在香港就吃那个烧鹅？为什么在北京没有说要烧鹅的呢？哎呦，太！你看这个还在滴着油呢。你们快点答，你们答完了我们就有的吃了，甭管是哪一家，我们主持人、评委都可以吃。我在这一刻不跟你们在一边，因为我愿意，好吧？你们写一个。好了吗？好，戴军，这种鹅只有广东清远地区叫黑棕鹅，只有这个地方才有这个鹅，要用3斤半左右的鹅来烤。哦，真的，哎，我倒是首先想特别问一下导演，是不是那个时候在香港有朋友来了就会上烧鹅？有钱就会了。
烧鹅那个时候挺贵的，而且不是那么多，有时候店里头没有烧鹅的，店里面都没有。现在就有很多烧鹅专门店。是是，是不是每次去香港就一定会去吃？像你吃对啊，会去拥挤啊，还特别跑到深井地区去吃。哎，特别喜欢吃深井烧鹅的，是不是容易得深井病？比比现在到香港去会不会也去吃？也会吧，怕长。对，而且真的那个好的地方真的是要排队，人多，而且还会快，一下就卖完，你吃不到。越是这样，有可能你就越想去。建华到那边会不会也是这样？要一定要吃到。我在哪里都会吃烧鹅。去麦当劳点烧鹅。哎，麦当劳没有。我来一烧鹅汉堡。哎，来。肯德鹅有。所以很多人呢，他到了一个地方就必须要吃那个地方的美食特色，觉得没有吃到那个地方的美食等于没到那个地方，是一样的啊。虽然外拍当中的这个老字号是这个拥挤潮，但是我们今天专门请到了 TVB 剧当中的如雷贯耳的盛景烧鹅豫剧烧鹅，有请到。大家好，我来自香港，是盛景豫剧烧鹅的掌门人，我叫吴伟斌，这是我弟。大家好，我是马洪波，我负责烧鹅制作管理。欢迎大家来香港品尝豫剧烧鹅。他们是盛景第一家。哦，第一家。那这个是要用哪种鹅呢？是不是刚才戴军先生说的、那个、要用一种特定的鹅？嗯、对对对，这个必须是要广东清远地区的广东那边黑乌棕鹅，就是黑棕鹅、哦、黑棕鹅，对对对、哦、哇，我们答对了，两边是不是都答对了？对，都答对了，都答对了，都答对了。那就哪里答对了？哎，我们什么，我们后边写着呢，对，说戴军说的对吗？他们的答案我觉得是，你看他们答案是戴军说的对啊，看见没有，认同了你们的答案，对，这就是标准答案。两边吃起来吧，哎，来，也可以给观众分享一下。刚才导演说啊，那时候要很有钱才能够吃上，贵东西，绝对是贵东西，真的。导演，那个时候您印象当中这个烧鹅大概要多少钱一只？最近我不知道了。之前呢？因为都是人家付钱。嗨，以前您付钱的时候大概多少钱一只？我好像没付过钱啊。对，应该去哪儿吃、啊？应该去哪儿吃啊？可以啊，都可以吧。自己选啊，这个肉是那个腿这边，这个好吗？这个好，这个好，可是这个很肥呀、啊。导演，您来。这个做一只这样的烧鹅大概要花多长时间？接近一个小时。要一个小时。要烤。而且要不断的翻动吗？不用，我们是用木炭。哦，用木炭。这个师傅比较要有技术，要有技术、因为木炭那个火不是不均衡啊，对对对对，有时候会凉，有时候会很烫，对对对、所以不容易控制，保持那个温度。对，但是你用木炭来烧呢，这个鹅那个香味才会出来啊。内地的很多朋友应该也去过，戴军呐、去过，是吧？比比呀，比比去过没有？这一家深井，前锋去过了，对不对？比比，比比你都没去过，这四只你就带回去吧。而且不吃，保持四肢健全，好不好？耶，鹅有四肢，不是四肢吗？四肢健全啊、四肢这个。那现在有没有在内地开店？我们在内地呢，在清远是有一个工地的，就是说有养鹅的。哦，因为我们必须要把那个鹅啊，品质要管理的好，品质要管理好啊，所以就在清远，我们是有一个农场在那里。哦，老戴，哎。你来说哪个地方最好吃？我看你说的跟老板说的是不是。其实有一个地方叫看不见，不知道叫什么地方。盲肠是不是？是那个鸭腿，干不走这个地方就看不见的那个地方。不见天，不见天，不见天，对，大腿内，大腿内侧。叫不见天，不见天，不见天。东西 sky 是吧？不见天，不见天，对，就是那个。腿的内侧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说加一个鹅背，就是这个地方，切一下这一块，鹅背，对，这块肉是活肉，特别鲜美，哇，哪块？单吃那个要加钱，单吃这个要加钱，对对对，就如果是就烧味餐里面，然后如果你要换鹅背的话，然后就要加点钱。你还说你没吃过，那个快餐吃过，对。
哎，建华，你逃哪儿啊？你这是，你好会吃啊你。从头吃到尾是一种什么样的吃法？有好多客人来的话，他不用看，从头吃到尾，摆一只摆上来，就从头吃到手来扯。哇，那只有啤酒一喝，只有王大陆能干这事儿哈。我一直都想问，其实吃那个烧鹅的最好的温度是什么呢？是热的还是温的还是什么？最好导演会吃，刚烧起来哈，用风吹它大概15分钟左右，那个时候就是最脆的了。哦，谢谢，谢谢。哎，这个有讲究了，上一只鹅摆在几个食客中间，大家一起吹15分钟。啊？吹完15分钟，吹凉了，那个皮最脆，往嘴里塞。哇！我们吃完了让人垂涎欲滴的烧肉之后，接下来第二道美食也是风靡香港街头、好吃到爆炸的香港甜品——鸡蛋仔。哎，在香港有一种小吃是一个传奇，店门口永远都是大排长龙。那就是立强记北角鸡蛋仔，其老板更是传奇，女粉丝众多，被誉为鸡蛋仔男神。来来来，香港最出名的鸡蛋仔。大家都知道真正的老板不是我们、这个老板呢就是每一张照片上都会出现的这位很有福气的大伯伯。欢迎我们的老板。欢迎欢迎，幸会幸会。你好，谢谢。现在有很多新的鸡蛋仔的做法，我们这个鸡蛋仔还是保留了传统的一些工艺，传统的做法。这个是我们香港100多年来的传统小吃来的，传统小吃。小的时候是跟妈妈在做，做到现在的。您妈妈就是经营鸡蛋仔，是，就是一种传承嘛。是啊。那我们在香港一共有多少家店呢？我有7家。7家店在香港。每天一家店平均卖出多少？大概300多块啦。不是300多块钱，300多个。我们算一下，一个20几块钱。你想想，每天营业额7家店，对不对？在香港，我们通常都会说广东话，很多美食都会有不同的名字。可是有一个字常常会用得到，叫做“仔”，比方说是煲仔饭、鸡蛋仔，那个“仔”是什么意思呢？这个仔是什么意思？请作答。这个仔，导演应该知道。我知道。导演应该知道。那导演，那你就到这边来啊。对，我们就站到中间，两边都不能暗示，两边都不能暗示。我错的。哦，对，导演说可能是错的。好，那您还是坐回去。好了吗？好，来，请。公布答案。没事，我们等戴军说呢。戴军说完，我们能举那个戴军说的对就可以了。戴军，来吧。我和 BB 在商量。BB， 你先把你的意思给大家阐述一下。类似街边小吃，然后那一类的。对。所以最后我们的结果就这个"仔"的意思就是小巧精致，然后呢，相对于正规餐，它就是比较街边。不是，就是说靓仔是靓街边是吧？那比如说，对对对，说你是街边一男的特别好看，没有对吧？就是那种。如果说正规的就叫 gentleman 嘛，对吧？如果说这个马路边一个小孩长得很好看，就叫靓仔。好，你的答案是小，跟霍建华一模一样。建华也是写了一个字小，小，对，仔就是小，小，就是小，年轻仔其实是儿子的意思。对我们湖南话也是，这是我们家仔，这是我们家的仔仔，是吧？仔仔，哇，玉敏老师，是吧？仔仔，各位，我们接下来有请香港鸡蛋仔的老板出场，公布正确答案的同时，也带来美食。哎，大家好，
我是来自香港的廖锦兵，我是香港的绿强鸡，碧国鸡蛋仔，我是创始人来的。真是大家好，大家好。这就是香港华夫饼吗？就是这个路子。嗯，好香啊。其实呢，鸡蛋仔呢也是香港 TVB 当中的一些经典食物。好，我们来问一下，仔是什么意思？这意思就是，这意思就是，这意思就是小 BB 啊、小弟弟啊等等。两边都已经获胜了啊，两边都答对了，所以两边都可以品尝。奶香特别浓郁，这个是不是要趁热吃啊？要啊，一分钟至三分钟就最好吃了。我在现场吃过，就是那种刚出炉的，又热然后又脆，然后里面是糯的，那个是最棒了，香气是最刺激的。前锋连那底下炸那油都喝了，我感觉哇，太火！晚上就直接住在锅里是吧？对对，躺在锅里，挺好的。那您开这个店开了多长时间了？这个店呢，开了二十几年，但是我做了四五十年的了。哦，您做这个做了四五十年。母亲哪个年代都已经在做的了，妈妈那个年代就已经开始做。您觉得您家的这个鸡蛋仔在香港，谦虚一点说，排在第几？我说我排在二了。排在第二，没人敢说自己是第一了。不是这样。哇，好塞了呀，韩哥，韩哥，这边霍建华跟上瘾了一样，放在那里。真的挺好吃，真的。那边一会儿抓一个，一会儿抓一个。我天！对，你觉得如果再热一点会不会更好吃？建华，当然，这个就是热的。啊，你们这个是热的吗？对。刚刚做的。所以这个特别好吃，我这个。哦，他们的还脆一些。我们这边怎么是软的呢？你们做了很久了，我们刚做出来的。也不可能，有可能本来也是热的，见到你们仨他就软了。对呀，酒席回归之后，是不是生意越来越好了？大量的人群。是啊，现在就是生意越来越好。希望大家多多品尝，我们也用掌声感谢他们用五十年的时间跟我们熬出了这么好吃的鸡蛋仔。谢谢。香港人向来注重养生，喜欢喝汤。导演平常拍戏的时候，会不会剧组会煲汤给他们喝？我没有，很多导演会。你点改不给他们喝汤呢？但是没有钱。导演，你说你差多少钱吧？房不好。各位，为了下一次你们最爱的霍建华拍导演的戏有汤喝，7月1号大家主动买票看戏，算是给他们煲汤了，好不好？好，谢谢，希望托他们的福了，托他们的福，天天能吃烧鹅，就是喝汤，天天喝汤。喝汤。香港美食的第三题就是香港养生的圣品丸仔翅。现在来到香港的东区筲箕湾，你没有听过什么是丸仔翅吗？丸仔翅难道是鱼翅鸡翅啊？我们现在在这个东大街，以前它是香港的一个码头，所以它的吃的东西都是用鱼来做那个制成品的，鱼肉做的，大部分都是鱼肉做的。那待会你们就知道丸仔翅的翅是什么做的。这里就是我们要来的一个明星餐厅，明星餐厅叫做女仔给女仔记，您请进啊。你看很多艺人朋友 ，TVB 的很多朋友，林峰，简直是，为什么那么多明星朋友都喜欢吃丸仔翅？丸仔翅是香港著名的小吃之一，其原材料丰富，制作过程精细。先用三黄鸡、猪骨头、金华火腿、香菇、黑木耳，如此多的新鲜食材，经过6个小时的慢火熬制成羹，再加入马蹄粉勾芡，最终做成一道鲜味十足、营养又美味的丸仔翅。哇，材料很多，这个汤底很有讲究啊。
呀，知道天天向上我为什么越来越胖了吗？看不出来。工伤，工伤，工伤。我们现在在吃的那么开心的时候，我的问题又来了。哎呀，又有问题。嗯，请问，丸仔吃的翅究竟是什么呢？好了，各位，弯，哎呦，哇，拍的太好吃了，我就觉得就感觉到那个所有的味道你都能够尝到一样。弯仔翅的翅是什么翅？我们肯定知道，知道吗？就看戴军打的怎么样了，主要是这个。你们两个同意不同意？同意，同意吧。同意好，来，请看答案。完全没有任何鱼翅，所以它是很环保的。哦，对对对对，你们吃粉丝啊？你们来那么多粉丝？啊，我们跟粉丝吃在一起啊！对对，我们这样。戴军说的对，好，你这个换都没换呢，还是刚才那几个字。对，一如既往。我一共有两个答案，一个是英文的，一个是戴军说的对。啊，一个英文。啊，这答案也不错，素翅啊。我们接下来就要有请驴仔记丸仔翅的老板出场，公布正确答案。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的吕贤坤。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的吕贤豪。要吃丸仔翅，请来驴仔翅。你看你们两个来的时候，大家都不怎么兴奋，但是看到这一碗一碗的上来了。有烧麦，它这个烧麦是纯鱼肉烧麦，特别好吃。鱼香，鱼浆做的，来呀，鱼浆加淀粉打出来的。你看导演看了一眼又走了，我那个时候没有钱吃这些。这两个我有钱吃，都不是很贵的。是吗？您那个时候这一碗大概要多少钱？几块钱吧。几块而已。都是通常开始的时候做，是因为没有钱的人不能吃真的翅，也不能吃真的烧麦，因为这里头是鱼肉。平常就吃这个，可是现在变成很流行，因为环保。我觉得这个健康。对，你看导演说完讲。又有环保，还有健康。导演真的好可爱啊！跟我们说一下这个翅到底是什么？前后2000万，拍照更清晰，全新拍照手机 OPPO R11，提醒您关注，稍后看点。不怕神一样的对手，就怕他一样的队友。哇，王一博。走，哎，开飞机，哎，走，快走，走，哎，进来了，哎，进来了，太棒了，哎，500块钱拿来啊。嗯，天天向上首席合作伙伴，前后2000万，拍照更清晰，全新拍照手机 OPPO R11，韩束黑面膜，天天向上。它这个烧麦是纯鱼肉烧麦，特别好吃。鱼香，鱼浆做的，来呀，鱼浆加淀粉打出来的。通常开始的时候做，是因为没有钱的人不能吃真的翅，也不能吃真的烧麦，因为这里头是鱼肉。平常就吃这个，可是现在变成很流行，因为环保。我觉得这个健康。对，你看导演说完讲，又有环保，还有健康。导演真的好可爱啊，跟我们说一下这个翅到底是什么。这个翅其实是一个平门版的鱼翅。是什么东西做的呢？我们是用这个鸡肉金黄火腿猪骨头。猪骨头。哎，熬一个汤底。大概要熬多长时间那个汤底？差不多要5个小时。
要五个小时，啊，做一碗五个小时。对，刚才王一博我说湾仔翅好不好吃？咦，就像我们河南的胡辣汤啊。放一点醋的话，就是我觉得有那么一点点，哎，有点像。这个就是刚才说的平民的鱼翅，反倒现在成为了一种最环保、最流行的一种吃法。因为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没有消费就没有杀戮啊。我们知道要取鱼翅的时候，其实那个过程是特别特别的这个残忍的啊。但是几位嘉宾当着主持人的面是这么肆无忌惮的吃，其实也挺残忍的啊。嗯，我不断的在说，你们不断的在吃。但是它好像是改良了。因为原来我们在那个铜锣湾那个路边吃的那个湾仔翅里面放的就是鸡肉，但现在里面放东西多了，还是保持那种传统的味道。对，味道是传统的，不过永远。戴军，你是趁机就又吃一个是吧？假装没有，我怕他孤单。你把它放到这里面呀、啊，孤单真的。对，听说这次来录节目，好像一家老小就都带来了，为什么？一起来看一看湖南的。把我们的东西介绍给湖南的朋友作为一个餐饮界的老大，别喷。有没有兴趣到内地来开几家这个湾仔翅餐厅呢？这个当然了，他的店都生意都跟您介绍一下。前锋开了火锅店，他的火锅店的理发师做的豆浆特别好吃，哪有那么多元化？一边吃火锅一边可以什么修美甲什么的吧？就是导演啊，我特别想问一下，香港人为什么那么会喜欢喝汤吃羹呢？那这个真的我也不知道，因为就是从小他们就是觉得喝汤是一个非常好的，其实广东深圳那边都煲汤养生。BB 从小是不是也喝汤？会比较多，饭前都要先喝汤。这样有句话吗？叫饭前一口汤，胜似良药方。哎呦，因为汤呢，把东西炖进去以后啊，容易吸收。哎，那说了那么多，我们可以尝这个湾仔翅了吗？都没吃过，真的是。好吃。对，那是这样吧，大家尝起来吧。哎，这两个有什么区别吗？哎，老师们来吃。我的天哪，霍建华呀，你动作之快呀！他们都吃这个。怎么了？霍建华，你动作之快，令我瞠目结舌啊！霍建华，哇！一直都在后头啊！一说大家吃起来，噌一下就上来了。左手拿一个，右手霍建华还好，你看前锋拿的碗是最大的。你拿个再大一点的碗有没有？前锋，你拿去洗脸吧。你给观众送一点。两碗倒一碗。这是什么？这个是渣渣马来西亚的糖水，但是我们改良一下香港的味道。谁要喝？马来西亚的渣渣，来这位，这是特别好的，因为有红豆是吧？红豆、鹰嘴豆、红豆还有芋头，芋头，马蹄。对，插一根得了，这个也是辣的，注意安全，保护BB的安全，快，太棒了。真好，这个真好吃。导演，你喝完了？我还喝了两个。看来导演的剧组真的比较穷啊，趁着我们做节目，把这些美食都吃了一遍。对，导演，你拍个美食节目得了。霍建华，你是真吃了多少蛋仔？这名儿怎么起的？霍建华，霍建华老师太厉害了。好，各位，感谢大家。接下来是我们的第四题，也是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这样美食的名字叫做。元朗老婆饼，坐了40分钟的路程，我们终于来到了元朗。提到元朗，我记得 TVB 里面经常说元朗的老婆饼啊。我去元朗特意给你带回来最新鲜的老婆饼啦。今天带你来的这一家呢，就是我们的百年老字号恒香老饼家。要尝最正宗的老婆饼，就去这一家了。谢谢打包完了。当然，我们驱车40分钟，怎么可能单单是为了买一些伴手礼呢？我们要去工厂吃真正刚出炉热的老婆饼。那我还真没吃过，我也没吃过。那咱们赶紧去体验一下。走。
这就是传说中的老婆饼。欢迎你好，欢迎你。我们恒香老婆饼呢，在香港100年的历史，我们每天都是生鲜的，大部分都是我们手做的。这个老婆饼对于香港人来说有什么重要的一个地位呢？以前呢，香港没有太多的零食、小吃，就只有一些广东人的薯饼。这个老婆饼看着实在是太诱人了。感觉怎么样？外面皮是非常的酥香酥脆的，里面很 Q。这个其实应该就是我们的秘方了，馅料其实就是秘方。对，这么好吃的老婆饼，我们也想亲自来做几个，试试看吧。好啊，也没关系。好，我们走去吧。我们开始了。等到娶到老婆的那一天，我就献上我的第一个老婆饼给我老婆，让她吃吗？我们一定要给现场的观众和嘉宾带去一点福利。我们做的好的老婆饼呢，就给他们品尝。但是他们如果答错了题目的话，那怎么办呢？我们有一个非常棒的惩罚，就是我们制作一个特别的老婆饼给他们吃。表面上根本是看不出来的。很多老外认为中国的美食的名字非常的有趣，比方说鱼香肉丝没有鱼，驴打滚没有驴，那香港的老婆饼也没有老婆。那究竟老婆饼里面的材料是什么呢？那究竟老婆饼里的材料是什么？大家请作答。大家来，我们来商量一下，你觉得这个 OK 吗？好假的商量都已经写好了。你觉得哪个？里面应该是放了芥末吧？对啊，来，你说的都对。霍建华先生，你未免也太能吃了。你霍建华，你留一点这个肚子吃那个芥末老婆饼啊。对，来，三，第几碗了？就等着吃芥末吧，我跟你说，哎，前锋，来，谁让你下那么多？自己吃自己做的，好，来，请戴军公布答案。我先看他们的。哎呦喂，我没想到吃这么多香港美食可以增加智慧。哇，这戴军一下变得那么聪明了。变聪明了。天哪！我们稍微慎重的再想一下。啊，我们慎重想一下。对，你看一说到这个问题，大张伟的肾都中了。写了，你看。答错了得要吃那个芥末老婆饼的。芥末老婆饼。这都是我们亲手做的。四、三、二、一。接下来戴军说的都对的，你可以，哎，可以认同你的答案，对啊。冬瓜蓉蓉，应该是戴杰哥不对了，说的对吗？但是我觉得啊，老婆饼那个馅料里面很多的是采用那个猪油，对不对？猪油。好，那你就选猪油。好不好？猪油这边这个啊，我们是猪油，猪油，这是猪油啊，举着我的猪一样的队友，不怕神一样的对手，就怕他一样的队友。前锋还说，哎呦，这是我人生做的第一块老婆饼，等我娶到老婆的时候，我一定要把这三四十年后的事了，你随便保证了，是吧？猪油结块了已经。好，接下来我们有请香港元老老字号恒香老饼家的代表上场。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的梁志聪，欢迎大家到香港的元老试试我们的老婆饼。好，
这里面你不要告诉我哪些是芥末做的，哪些不是芥末做的，您就告诉我里头它的这个馅料，馅料是什么做的。冬瓜油。冬瓜油耶、yeah! 但是梁经理，梁经理 对这里面告诉我有没有猪油的哪怕是一点点的成分。就是要一点点的，你看看，这不算配方，但是是皮了。对呀、啊，但是人家说主要的是什么嘛？你看人家，答案只有三个字，人三个字都答对了。而前锋，你那芥末是你自个儿挤的，然后结果自己吃，这是什么道理？好，芥末饼在哪儿？芥末饼在我这里，这些都是了。这些都是好的，前锋，你一个人，你吃一块芥末饼吧。你是这样吧，你们三个人石头剪刀布，谁输了谁吃，这总可以，大家都是队友嘛。何必呢？前锋老师也没有说不行。一博，一博，你作为弟弟，你怎么着？哥哥有危险的时候，哥哥有危险的时候，当时哥哥上了。对呀、啊。啊，哥哥有危险，难道是弟弟上吗？哎、来来，石头剪刀布。那个额头让你白吃了。哥哥来上吧。哥，亲哥。大爷，大爷。什么叫天天兄弟，对不对？啊。我先吃，怎么一共吃这个。我穿一口了，哎，你再吃一点，你咬个皮算，你再吃一点，难道把芥末放皮里？对，给咱们一博老师吃那什么嘛，对不对？你是舔了一下，你看，哎，一博老师到你了，哎，好，一人吃一口，剩下的都是你我，知道了吗？沾到了一点，还行。好，来，前锋，哎，怎么又、哎，到我了哈，好像要，反正要吃完，来，前锋该你了，嗯。我直接把皮吸进去吃。好了，王一博，正反面都是吧？叫王一博怎么吃啊？哇！啊，一博厉害厉害！大口芥末，还好，有那个芥末的味道吗？哎呦！来，上劲了！还好吗？哎，还好，今天还好。哇啊，王一博！我果然，王一博没事，吞进去就好了。对，生吞，不要嚼。哇，眼泪！导演看这个戏。给他一点水好吗？啊？给他一点水啊！我们后面有水，王一博，他是戏，现在好了，他是个戏啊，他其实是在表演。对，表演。希望您的那个下一部片试镜可以啊。你看，导演看清楚了吗？没看清楚，这里还有。你想不想演导演的电影？当然了，表演一个。表演只是表演，没有说真吃。表演，导演我可以无实物。你表演一个吃到了芥末，但是敌人为了试他演跟不用吃吗？不是，他就是要吃完演，吃完之后演没有。导演我不就是想吃到芥末？这个时候呢，敌人想试你。就弄了一块有芥末的这样一个老婆饼，哎，但是你要像没吃到芥末那样的镇定，洒脱，对，要，哎，记住了，一定要洒脱啊，这是真的要，不是，你吃的像没吃一样，你要吃咬一口，就是无实物嘛，哪有什么无实物，这么多食物，你得。就是你这反着演，你是吃到了，但是演没哎，洒脱特别傻的那种，你哎洒脱啊，就是你是个托还是你是个托还是傻托？吃完了像没吃一样，快，傻托啊，来了啊，我呀谁来了？托没有，只有傻。这边真的是，这个别导演这个什么？他是。傻出来了，你是个导演说不出话来了，导演都说不出话来了，嗯，这怎么样？这叫什么？导演？心鸾，就翻成普通话叫巅峰，我特别想问一下您，老婆饼大概要什么样的温度吃才好吃？刚出炉的时候呢，最好吃。刚出炉的时候，对。香港人是不是很喜欢吃老婆饼，导演？喜欢。以前我在深圳这个打工的时候，每年我要回家什么的，都会带老婆饼回内地。他们觉得这就是代表香港的守信嘛。因为在这种饼里头呢，老婆饼的事儿没有那么不健康。韩哥，快看！
这是我在节目里看到吃东西最多的大牌明星，是是是是是，而且义无反顾地扑上去吃。我建议导播呀，专门用一个机器对准霍建华，好不好？然后把它剪成一个特辑。我的天哪！我的天哪！我的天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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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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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霍建华呀！霍建华呀！我的天哪！他这是吃霍建华，来者不拒呀！不是，韩哥，我中午没吃，所以刚好这个晚饭的点到了。什么叫中午没吃？你有可能是在这个剧组什么都没吃吧？因为导演没钱，因为导演没钱嘛，不是打仗嘛？对对对对对对，要体验生活。哎，建华，你有没有买这个老婆饼给老婆吃？对，我觉得那个下次如果去香港，一定要带一些老婆饼回去给老婆吃。嗯，那你不今天这都是现成给您带来的呀？哦，已经被你吃完了啊？可以带走吗？待会就不会。对，给老婆带点芥末都过去啊。太好了，其实我们现在内地的朋友大量也可以吃到这个味道特别美的老婆饼，但是我觉得如果能够去到香港，能够直接到他们那个工厂，对，吃到那种感觉原汁原味，而且出来是热的，对，有热乎劲儿啊，对啊，这个就特别好，谢谢您。接下来就是我们的美食压轴题了，香港鼎鼎大名的食神戴龙制作的避风塘炒蟹，后悔了吧？吃饱了对吧？后悔了吧，霍建华？吃饱了是吧？志玲哥首先带我们来到了这个地方，我觉得很神秘，而且空气中弥漫着一股特别诱人的气息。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啊，哎，有没有看过《食神》？当然看过。《食神》里面有一道黯然销魂饭。所以今天呢，我带你们来这个地方呢，这个食神呢，食神呢，食神呢，这是电影里面的那个原型创作的。哦，就是这家店。对对对，他曾经有人给他500万，买他一道菜的食谱。更夸张的也有，就是用5000块请他去煮一个蛋炒饭。向你们介绍我们香港的食神戴龙先生。哇，好像这个这道菜是香港一种名菜，避风塘炒辣蟹。避风塘炒辣蟹，对，你知道避风塘是什么吗？避风塘是避风塘是蔗糖蜜糖，不一样的。避风塘就是香港一个让渔民啊他们避风的一个地方，打鱼回来，对，打鱼回来，然后在常常在那个地方啊，他们就演奏出一种煮菜的方法，也非常的好好的味道，所以这个方法就叫避风塘的炒蟹，就是用他们的那个方法的。对， OK， 那赶紧尝一口。对呀，我们都流口水都流。你们是客人，我给你这个。那么大的一个蟹蟹钳，对，你来一个。哇，一博来一个。谢谢谢谢。所以就是大快朵颐的时候。耶，红鲤鱼，我觉得
避风龙巢蟹的佐料也是非常出名的，这个跟肉一块吃非常的好。我刚刚就吃了一点，我觉得特别的香。那看见两个主持人吃的那么开心的时候，我问题都来了。没有，有问题了。对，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避风塘巢蟹的佐料是用什么材料制作的呢？好，题目。避风塘炒蟹当中的佐料是什么做成的？戴军，冬瓜蓉啊。好，前锋好像胸有成竹，来，对，二一，前锋打开。戴军不要抄我们答案。蒜，你狠。面包蟹，熬的面包汤呢？你们又答对了。好吧，我们来。真的吗？啊、哦，前锋你是吃过的呀？那里面难道没有一点点蒜的成分吗？你干脆写猪油嘛。我们先请模特给我们端上来，让我们来闻闻蟹有多香。你们只能闻闻啊，你们答错了不能吃。霍建华的手脚快哦，诺。哎，这个剧组到底有多穷啊？我看到导演也一直在吃，对对对，你也一直在吃。哇，天哪！有可能他们打包。导演，这个大腿您来。对对对对，你来。减肥。都是蛋白质，没事。哎，不是只能闻一下吗？我们尝一下，到底是面包屑还是蒜？哦，接下来让我们以热烈掌声有请香港的食神戴龙先生出场，有请。大家好，我是香港食神戴龙。香港回归20年，欢迎内地朋友多一点都旅游分享美食，谢谢。食神啊，哇，我们特别想请您公布一下答案，就是您做的这一款拿手好菜避风塘炒蟹里面的那个佐料是什么？最重要是那个。今后2000万拍照更清晰，全新拍照手机 OPPO R11提醒您关注，稍后看点。校长跟哥哥之间的关系。食神呐，哇，我们特别想请您公布一下答案，就是您做的这一款拿手好菜避风塘炒蟹里面的那个佐料是什么？最重要是那个蒜蓉。哎，你们不能吃，我们答对了。什么面包蟹？戴龙先生，请问这个佐料里面大多数是什么成分？第一，刚才不也说了吗？蒜蓉嘛。有没有面包屑的存在？戴先生，我们是本家的，好不好？没有。耶！你们不能吃，我们答对了。我的天哪，前锋你可以呀。Yes。周星驰电影《食神》就是以您为原型来拍的啊。1997年这个香港回归，龙哥还是国宴的大厨之一。20年前啊，对，时间过得好快、啊，好快。您这个食神称号的来由是？本身我是厨师嘛，我在这个厨师行业55年了。厨师呢，最重要好像我感觉应该有很懂得吃东西，对，懂得每个东西的营养，是。那么融会贯通，用精神把一个菜做好，所以叫食神。用精神把一个菜做好，所以叫食神。对，它是精神的神，不是天上的神。而且食神的蛋炒饭被誉为神来之笔，能不能够教大家蛋炒饭的秘诀？可以。那您讲一讲。最重要的那个米，鸡蛋，还有酱油。酱油。对，我在香港用的酱油都比较天然一点的。
时间都可能一年多到两年的天然酱油。我天哪，你看这几个人嘴巴吃的这个油啊，哇，这真是不一样，好吃。对，蛋炒饭呢，虽然是一道这个非常家常的这个主食，但是历史非常悠久。最早的记录是我们湖南长沙马王堆汉简出土，当时有几个字啊，这个叫做暖火高。但是后来专家考证，那个火和高呢应该是合二为一，这个字呢好像读成鹤或者是消，它是一种做法，就是这个黏米饭加鸡蛋制成的这样的一个食品。有人推断呢，这个有可能就是蛋炒饭的这个前身，而且呢因为地方不同所以口味不同。今天非常有幸，霍先生，我只是提醒一下，既然龙哥来了，5000元一味的蛋炒饭，今天现场 today now， 哇，就在这儿，好不好？我们请龙哥为我们做一份销魂的蛋炒饭。我也做一份吧。What？大对决 ，Final Downtown。我觉得韩哥这边被暗算了，怎么了？因为他只是拿了一个就是白米饭，普通的米饭，那边感觉是只是回个锅而已。这边对，已经是做完了，秘方不能让我们知道，对，所以韩哥这边难度更大一点，而且用的食材也不一样。韩哥那个真的是，你看，只有一个蛋，对，特别朴素，什么都没有。我们这边老师已经开始炒蛋了，直接上鱼子。主要这边老师还带了一个，然后就是学生吧，帮厨旁边给摆盘的。这哪是学生，这也是香港名厨啊！哦，香，都是好兄弟啊。两位韩先生好像是在酱油拌饭，拌饭，这个日子也是真的苦啊，他们过成这样的。酱油拌饭，不着急啊。开火，来，我是用心，还有用一种感情把它炒得不一样。哦，韩哥这边已经聊感情了，玩煽情了。用开心感情，用他的爱心。韩哥，你输了。Feeling， 人家用 feeling 在炒菜，我先炒着看啊。哎，对，能不能熟我还不知道。哎，我这边好香啊。那是。老师，这个黑的这东西是什么？美国的一种野米。美国的一种眼影啊。野米。野米啊。哎，韩哥，你这种颜色不太一样的米是什么米？各种好吃的米。对，韩哥这属于蛋包饭。龙哥这边已经开始装盘了。来，撒葱。师傅撒葱走不走？最重要的一个步骤，就是这个撒葱。画龙点睛嘛。前锋江湖外号撒葱，我的来不了。我是江湖。江湖傻葱，谁敢打我？韩哥这个一看就很接地气，就是 low 的意思，是不是？吃夜市的，这看着像平时能碰见的。对，两份炒饭最好不要放在一起。对，龙哥尝了一下，哎呦，棒！大家点个赞，自己尝一下。关了。没事，这就是用来吃的，来，您往嘴里送，来送。走，哎，开飞机，哎，走，哎，进来了，太棒了，哎，500块钱拿来啊。龙哥这个真是做得非常非常好吃，不愧是55年的厨艺。我们这个偶尔为之，还是稍微咸了一点。真的好吃。但是如果是把咸度稍微降低一点的话，我觉得应该还可以啊。我们再次用掌声，感谢一下龙哥给我们带来这么销魂的蛋炒饭。香港呢是时尚之都，音乐也是一直流行的风向标。涌现了一大批很有影响力的歌手，创作了很多脍炙人口的歌曲，像钟镇涛啊、谭咏麟他们组成的温拿乐队是香港乐团的元老。接下来我们将用热烈的掌声，有请叱咤香港乐团几十年的钟镇涛，B哥。钟镇涛，香港实力派歌手、著名演员，前温拿乐队主唱，共出版超过40多张专辑，一直领衔主演超过80部电影。
堪称歌影双坛的大神级人物。漫漫人生路，谁说生命只有辛苦，我的路上有你陪伴左右，哪怕会有痛楚，泡一壶茶值得起了，喝一杯酒对月当歌，生命的流转你我都无法停留。嘿，走在漫漫人生路，点点滴滴都幸福，为爱勇敢付出，失败从不在乎，哪怕我一身孤独，回头看看来时路，岁月错我都满足，就算起起落落，只要不忘初衷，走在漫漫人生路。耶、戴军什么感觉呀、戴老师看见偶像了还不拥抱？抱，好久不见，好久没见，好久没见了。对，对，郑成涛先生是香港乐坛大神级的人物啊，1973年。73年，你生了没有？还没有来，还没有来，正好74年来的。73年我已经来了一段日子了，他已经来了一段日子了，就是跟那个校长组成了温拿五虎，是温拿乐队。温拿五虎当最红的就是 B 哥，对，这像个红翻天了。第一个出去单飞就是 B 哥，去了台湾拍了《小城故事》，对对对，拿了影帝。没有吗？最佳影片，最佳影片金马奖，在我们的心目当中是影帝，对不对？哎呦，戴军老师，您是这种百度艺人百科的那个，我心里住了一个度娘，艺人百科。我那个时候，校长跟哥哥之间的关系，他们其实他们关系挺好的，是，但是他们的歌迷永远是把他们两个争啊。其中有一次，他们要合作录一首歌，没有人做制作人，因为怕他们打起来啊，什么什么。后来就找了我，因为我是他们两个中间的彼此的好朋友，彼此的都是好朋友。因为我跟狗狗也合作过了，也拍电影。对，校长当然不用讲了。对，那就唱了那个《幻影》，加起另外一首歌。每次我望着你，每次我望着你，你那眼光中也都带泪。哎，为什么我们几个人唱的时候，他们都在？哎呀，我是我。你那时候在深圳，是不是当时就是？我们当时很辛苦，就是唱夜总会的时候要看 TVB 的排行榜，就是每个礼拜你新榜一出来，最新红什么歌了，对吧？三天之内要学会，否则就被别人干掉。有一首歌是排了半年都在排行榜上，叫《千千阙歌》。哦，那个是。还有叶倩的《祝福》也是排了半年。哦，祝福。不要问叶倩文的。叶倩文的。银色风中的发丢。对对对。哇，那个真的是排了很久。他们真的都会唱。是是是。肯定特别主动，怎么聊不进去？是不是？那个年代啊，那个年代啊，这些歌一出来，一下子就红透了。那时候确实也好，出一个歌爆红一个歌啊，还真是出一首就爆。特别羡慕那个，但是还真是好听，对吧？对，那时候后来 B 哥也有一首歌。只要你过得比我好，过得比我好，过得比我好，所有爱会在你身边围绕。只要你过得比我好。过得比我好，建华都会唱。什么事都难不倒，一直到老。到一直要叨唠，你说真的，嘴一直一直唠叨，一直唠叨。本尊在这里合适吗？合适啊，这歌唱的就是唠叨，就是好好的向老师学习啊。接下来是香港金曲模仿秀环节，我们要向那些叱咤风云的香港歌手和经典歌曲致敬。嘿。夜会不会来，你的爱还在不在？假使失去你，谁要未来，谁迎风生离开？宝贝对不起，不是不疼你，真的不愿意又让你哭泣。风吹呀滚，痴痴呀情深，
事，留一半清醒，留一半醉，至少梦里有你追随。我美很美，旁观自讽，似太高一发爆送，转前望，转前最后到了今天我爱香港知识竞赛的压轴部分，哎呦，粤语金曲抢歌大赛。哎，韩哥你说什么粤语金曲啊？完了，那肯定谁跟谁比呢？就你们俩比啊。我们这两位就你们两个比了吗？我们旁边就负责抢麦好不好？主持人这边，咱们是一个抢麦，一波负责抢麦啊。你们这边建华，反正建华刚从香港回来，建华吃饱了没事，肯定可以了。接下来粤语金曲抢歌大赛由钟镇涛先生和我出题领唱，大家准备好了？韩哥，你不是他们那波的对吧？我当然不是他们那波的。前后两千万拍照更清晰，全新拍照手机 OPPO R11，提醒您关注，稍后看点。霍建华老师特别像 KTV 里结账那个哈，对不对？比比要跳舞了，我好，各位，得压支歌，快歌有动作的，国歌的歌，对，劲歌肉的感觉，国的歌啊，不能讲，比比要跳舞了，我，嘿，噔噔噔噔噔噔噔，棒棒。你以往爱我爱我不顾一切，将一生青春牺牲给我光辉，好多谢一天你改变了我，无言来奉献，友情曾令我个心有愧。这里的 Thanks Monica， 谁能代替你的位？好，接了接了接了，来太极位，他困了。我不会。立体声。哎，不行的，这样不行。再来，再来，再来啊！你哪有这样？中介。好，试试看啊！一二三四。当光阴尽已逝，方知你智慧。但愿你有一块，负了你错爱，此美梦永远。张国荣，此曲打破了香港乐坛以往抒情的风格，开创了劲歌热舞的浪潮。啊，行吧，啊，好吧，好吧。得以激歌，接下来、这个比较容易了。哦，我都不会唱哎，都看过，对。真的。消失的光阴散在风里，放弃想你不再面对，流浪日子你再伴随，有缘再聚，天真的声音已在减退，彼此为着目标相距，凝望夜空，往日是谁领会心中疲累，接唱，来忘掉错对，来怀念过去，情共度患难日子总有乐趣，不奢求大浪荡，不简单不做罪，在美梦里竞争，每一片命争取，奔波的风雨里，不羁的醒与醉，所有故事长已发生，漂泊岁月里，风吹过雨停下，真心你在昏睡，任眼泪带走夜憔悴。友情岁月，郑伊健。此曲为香港影视金曲的代表作之一，几乎影响了一代人的成长。不感觉都愁绪，在美梦里惊
这算刚才怎么得分了？这算刚才怎么得分了？开心了，开心了，开心了！这边得分了啊！哎，霍建华老师特别像 KTV 里结账那个哈，就在边上那等着，说赶紧什么时候完呀？还不回家？大哥，你点个酒水。都吃完就是牛肉面了，还不走？哎呀，吃饱在那边听听歌，真的不错。哎，对对对，哎，得嘞，好，接下来，接下来，这个呢，通常是在演唱会最后一首歌唱，就很适合了。很熟悉的前奏啊，这首歌霍建华也会。有永远祝福你。最最回望，曾属于彼此的晚上，红红仍是你，在我的心中艳阳。如流傻泪，期望可体恤兼见谅。明晨离别离，路也许孤单得漫长，一瞬间太多东西要讲，可惜即将在旁一方。谢谢大家，只好深深把这刻尽凝望。现在 ，everybody， 来日纵使千千万个飘于远方我路上，来日纵使千。晚星亮过今晚月亮，都比不起这宵美丽，亦绝不可使我更欣赏。啊，因你今晚共我唱，一起来歌 ，Everybody。来日纵使千千阙歌飘于远方我路上。来日纵使千千万星亮过今晚月亮，都比不起这宵美丽，都洗不清今晚我所想。近三十年来，此歌曲凭借伤而不悲的绝美歌词历久弥新，发行至今依旧占据各大粤语音乐排行榜前列。哦，来啊！我现在找到一个我可以做的新工作了。这如果有卡拉 OK 伴唱的话，我可以去应征一下代唱。而且就唱估计要碰到贺的老板这样。对，这么大年纪的伴唱您需要吗？非常好啊，可以，没问题。贺老板你真不挑。哎，对，真的非常好。你最好，您这么大腕你也敢用？对，您最好要会做饭的话，老板一定就要了。最后一首好不好？最后一首都不要抢了，霍建华的。对，就是霍建华的。霍老师也不需要跑到那里，就躺在这里唱。老板就是果盘为什么还不来？老板我给你伴舞，这是不是太孤单？靠什么冒充什么打破天地，但靠夜深奔波以后能望见你。你可否知道爱平凡以后，平淡以后只有天地，但靠日出千早到后能望见你。那意见很恐惧，当身边的一切如风，是你让我找到根地，不愿离开只愿留下，情是线明天，风高路斜。
天爱你多一些，张学友。此曲自发行起几乎囊括了当年香港所有音乐奖项，并打破了众多纪录。谢谢，我们下次再见，拜拜 ，Thank you， 多谢，多谢，多谢。我会听我你多一些，多谢，多谢。哎呀，这种感觉真的是好钢用在刀刃上啊！刚才吃的那么开心，最后结尾这一句深情的表白，大家都听出了内心的意味，对不对？耶耶！各位亲爱的朋友，我爱香港知识竞赛环节到这就圆满结束了。我们非常感谢徐安华导演，谢谢钟镇涛先生为我们分享了这么多有关香港的美食、传统文化，还有经典歌曲。我们在这里再一次要祝福香港的明天更加美好，更美好，璀璨美好。从1997到2017年，20年的回归，共和国的特别行政区与祖国内地同舟共济。在一国两制的探索和实践中，创造了闪耀世界的香港奇迹。亚洲金融风暴、非典疫情、全球金融危机，我们一起携手共度。沪港通、深港通、 CPA， 我们一起紧握机遇。港珠澳大桥、莲塘香园为口岸，我们一起紧扣相连。“十三五”规划、一带一路、粤港澳大湾区，我们一起共创未来。20年的光阴飘过香江，东方明珠闪耀世界，祝福香港的未来更加璀璨夺目。加油，中国！天天向2000万拍照更清晰，全新拍照手机 OPPO R11，提醒您关注下期看点。下周五晚，天天向上，李晨、范冰冰蜜汁合体，恩爱日常甜炸天，我们在路上，让狗粮来得更猛烈些吧。